售后也接不了，售后不给你接哈？对，售后肯定不给你接。我不要自己他给接吧？自己的，你有电话号码，你还用他接了？也是。收个短信。就把他手机号拨实了。哪有几个？不多。只是因为他生怕失手杀了金晨，所以布置克制了时令。现在知道金晨有这么强大一防御制了，自然得先获得他的防御，再把他狠狠地扔。砰一声，可怕的剑锋粉碎一切，四人三零三落，虚空仿佛被一剑劈开。这药物嘛，这操作，哪一部？这药蛋吧，不养我嘛？你还是可不一斤多活呀？啊，又买个摄像头，这又是兔子，就得兔子不兔子了呢？兔子是吗？就得兔子。是。前程就歪歪一笑，我是你不少不干的，我是也好，不少不干。就在这时，秦晨的身前突然出现一道黑色的身影，嗖的拦在了秦晨面前。咔的一下，屈风只感觉自己剑锋轰上一块坚硬如玄铁般的东西，瞬间被震碎了。什么东西啊？屈风整个人不由自主的倒退。而后他抬头吃惊地看着突然出现的黑色阴影，这一秒许峰几乎无法相信自己的眼睛，做的远远就腻了哈，死死地盯着眼前那个黑色阴影。哦，以前不在这，哦对对对，以前个老板不行，小妹子接，现在就不行，新版不行吗？现在新版的有很多也能隐藏，只能隐藏就很好了。哎，隐藏还能还在等账户吗？有很多得用微信等，真的有的，有的等不着。光是在家等的破人，是吧？哎，不能升级，不能干什么，关都不关。你别让那个破人上来了。这是傀儡，铁吗？王级别的傀儡。不对，是吧？是我感受到一丝生命的气息，不过是傀儡，到底是什么？难道是某个魔道高手？本天何时出现这么一名魔道高手了？黑风震惊的看着天辰，面色惊恐。在来之前呢，我想过了无数可能，这些可能都是自己如何虐杀天辰的。他就根本没想过一个七斤后期五郎到底能为自己造成什么危险。然而此时此刻，许峰终于懂得，他算是明白了为什么金晨有恃无恐，为何还跟自己高谈阔论。这根本不是他白痴啊，而是他真的有底气。他把金晨视作囊中之物，一心想夺他身上宝贝，却没想到秦晨也把他视为猎物，随时可以猎杀。后看，固定一下吧，固定一下。整一下子。整一下子，我还看个铁幕还得。凭什么这秦晨身边能跟着一个如同骷髅一般的魔道高手呢？而且这高手为难时可能替他出手啊！要知道，魔道高手往往是心狠手辣，根本不在乎的剑。这些人杀戮极多。别说根本上人，难道说秦晨是个魔道高手控制的？这个魔道这上头早先来的上头黑手，3:8吧，3:98。要不你等等，没心，挣钱就得花呗。等下开机看好了吧，挣钱就花呗，你不花你怎呢？就是啊，挣钱就花呗。
飓风这彻底上他完全把理解给气了。怎么回事？他们秦晨让这魔道高手控制了，怎么派人害我？他们是魔道高手，是秦晨的手下，他是秦晨控制的。还有主人，一名武皇高手称呼一个人族为主人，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？难道说剪接不快啊，是的。嗯，开台就行了。对，一定行。难怪咱们要比秦晨，很好，本皇都要领教一下阁下的实力。心中虽是震惊，但这许峰的脸上冷笑不停，身形暴掠之下，蓦地朝骷髅洞闪杀过去。身为妖剑宗的剑皇，他岂会被别的武皇惊退呢？哪个是魔道武皇也不行。剑皇这是诸多武者中极为可怕的人，而许峰剑皇羽剑入道，对自己实力自然是极为自信。轰的一声，手持宝柄，许峰剑皇瞬间与骷髅洞厮杀。嗯，还有的，我截掉了。两人身上紧紧闪动，我截掉了。白色古云带着漆黑的魔气与诸多剑魔不断碰撞，两人是疯狂大战。我截掉。嗯，没接掉，不尴尬吧？嘿嘿，不尴尬，那完全接完就行了，还没接掉呢。去风舞皇是在左手之间，而这去风舞皇身为剑法，战力与同级别舞皇略胜一筹，无数剑锋萦绕周身，把他衬托的如同一尊战神。已经不要再接了，哎呀，没错，他乃是异族强者，实力同样比别的人类舞皇强，更狂暴。他身躯吸收了魔族的尸骸之后，浑身骨骼无比坚硬，甚至比一般皇兵都要坚硬。蹭蹭蹭，只见无数剑光斩于骷髅洞身上，足以把普通八阶初期武皇重伤的剑光竟然无法伤到，只是剪出了无数的骨节。而骷髅洞的攻击席卷，这个许峰武皇却无法应接，只能是不停的闪避，连连后退，心中顿时是惊愕连连。此人到底哪儿厉害？怎么这么强？他大怒，浑身是杀意升腾，不断亮起无数的剑光，这些剑光形成一片剑光海洋，爆射而来。雕虫小技，骷髅落入一阵云霄，骨边甩出无数剑光，顿时爆碎，恐怖的魔气把虚空狂震飞。是战功比你狂啊！惊涌中，许峰武皇不顾的想到什么，突然脸色大变，他惊骇的看着骷髅洞，惊骇的你是只把你攻击了？那这是究竟？只把你攻击了？是不是他？看来呀，更加容易不得你了。骷髅洞主一声冷笑。身上的魔体陡然大增，显然是要把虚空武皇斩杀一次。该死了！虚空心中惊骇，他的魂力转移，瞬间落在秦晨身上。上！这个妖蛋的！什么？虚空武皇直接朝着秦晨上。为今者进来。不行，我得再来就看这些动画片，我看半天。嗯。不更新了，更新太慢了，一星期更新两集，太慢了。那一我看310集了，一共380多集。我这个我个小说，你在听小说？哎呦！我跟你弄完，我跟你走，我看。啊，这不行了，这回我估计行了。哎，那回也这样了，是吧？我知道。哥，你说啥呀？忘了，等会儿吧，别的不合适，咱们截掉。那是不截掉，哎，死了。对，白光告诉他去了，不打起子来，几分钟。不打起。哪怕只剩三分之一的威力，稀稀拉拉的，依旧是不能活动。这可是剑道王者，攻击力至高无上的强者。
无论是在天武大陆还是在武关一场热足以称得上一波大热，哪怕在九天武力级别的势力，武关城主还是能获得一席之地。就没那么大的不差。天成一生他身心暴露，那还好你是不是飘啊。嗯，是的。哎，脑子让你摔坏啊！砰的一声，一击被轰中，其实顿时的震撼。行行，本来身形一折，一只手腕转身形，但站得四平八稳。行，我给看。微微有些反光，根本是没任何异常。谁让他不灭圣突破到六头巅峰了？再加上修为也是突破到七阶后期。行，好的。他比那几个人开始更残酷。哪怕是八跌宗亲武装也休想了一击胜负。旭峰武装不得顺眼放不可思，完全无法相信自己看见的事实。你的老板的巨风狂暴，快点快点，都在弄了几乎是好出来。你他娘我回想了二十分钟啊，他可是八跌初期巅峰武装了，而巨风狂暴已经是他全力一击的结果，哪怕是削弱只剩三分之一了，但可绝不是武装能抵挡的。别说七阶后期武王了，普通八阶初期的武王也能受伤。至于是半步武王了，直接给被粉碎了。他也是考虑到秦尘拥有诡异的大力，所以他没动手。今天呢，用七阶后期武王的修为，竟然硬生生挡住了这一击，这让他如何都不相信。就算这家伙乃是剑道中的天才，能六级战斗，相当于半步武王手里这也他地轰都没见开呢。再强一点，就算他勉强拿到八阶初级武王的水平，也不可能挡住自己这一击。这个正常啊，我预感，我预感，连跑都不跑的到这来，看我这多长时间。清晨都很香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徐峰武王大喊，无法接受，不能接受。清晨叹了一口气。你这种渣子都迈入武皇境了，我却只有七阶修为，老天真是不公。听他这么抱怨，去过武皇更是恼怒到极致了。什么叫他这种渣子？他是从七阶后期武皇跨入八阶一挑战，当初耗费多少心血，吃了多少苦，最终才是不够，有了实质性的考验。可这小子。比七阶后期修为挡住这种攻击，居然还是风凉话。此举设上绝对的大力。他冷静下来，想知道秦尘的秘密。光靠妖界传承中收获，也不可能让一名七阶后期武王挡住自己这一击。此举设上一定必败。还没掉呢。修炼的到底什么功法？虚空武皇一声冷喝：“关你屁事！”秦尘一声斥下：“小子，你这时候还有心情换个角度说？”“嗯。”骷髅舵主和金人一前一后把旭峰往包围了。旭峰深深吸了一口气，冷笑道：“你们已被吃定了。”“等等，好过手吧。”他手中瞬间出现一个玉盘，凭着音嘴，一股血色翻涌出去，当即没有犹豫，一口吞了下去。作为皇级势力的武王，他身上岂能一点保命手段都没有？就知道谁谁谁。这样你行哈？哎，现在都随着命了。初期巅峰的武皇，一枚丹药入库，身上气息暴涨，
整个人占领无限接近八阶中期任务，除了在奥义的掌握上不如八阶中期任务，这也是你有这句话没有啊？没有啊，没有拿来我找别人休息。嗯，许峰见后面露雅然，明显无语，但是不错吧，玩游戏了没有？我给他那个你眼睛还挺牛的呢，这么说不用戴眼镜了。嗯，时间长了也得戴眼镜，不戴眼镜也不行了。虽然他面对骷髅过还有亲生两个人，但他也绝对把握。我找在看看那个温那个书法。稍等一下哈，在哪呢？爸，那看着挺好的。看挺好也不行，你忘了上次你说开机现在能开了吗？不行啊，那不啊，就是开机开不了。对，以前是没 4G 网，然后呢后来以后修的时候就是开机开不了了。嗯，对，有这个问题吧。对，我打算拿北岛后面看看能不能搞好。行，真可怜。看来 我这里面有这里面有好多图片的要东西。哦，不然我还不修都无所谓，你知道吧？对对对对，我手机我微信一登里面不东西东西都有了嘛。对，哎，麻烦你了，不要紧不要紧。武王毕竟是武王了，更何况他是八级初期巅峰武王，并且呢，他是名剑客，最后再加上金阶爆炼般道长的实力，即便秦尘修炼了九星神力诀，能秒杀同级别大师天骄，这也没有无法对这个人的弱点。还好他体魄足够强盛，跟旭峰武王连续攻的数十回，必须得修炼，要不然。你等着都腿的腿你得解开，你不解开你光腿什么用啊？不用解，这应该都开了这玩意啊，这玩意都开了，这玩意应该就开了。你看那不开再拿回去可丢人了，那真丢人了。那不是等着你不背来泡汤了吗？不转很丢脸吗？往石头脸上挂不住，咱都好脸面人。嗯，我签的这个哎，这是真是是，哎，一种被炒作起来的上海的地砖，虽说它处于转世空间，但难免有分歧不牢的权利。继续跟武王这个强者对战，无疑能加强他的实战能力。实战之下，他对修为的掌控才能人怀孕，谁敢出好名声？一点点找回前世的感觉。我说啊，吃了清雪后的原丹，你就知道这么点战力了。你也不能说许明的话，证明自己咱有那个实力嘛。这也不是钱的事情。秦尘看着许峰王，嗯，一个浑然无事的模样。哎，你不会是杨伟吧？秦尘故意斥责，许峰武王欺诈。